咳嗽老是不好，怎么回事？一般咳嗽，反复咳嗽，有些人持续时间比较长，甚至是超过10天半月以上，经久不愈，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这里面主要常见的疾病，有以下几种，一种是我们最常见的支气管炎，得了支气管炎没有得到及时的一个就诊。他都自己用了一些感冒药，效果也不好，这个时候就会老是出现咳嗽咳痰。其次啊，我们长期咳嗽老是不好的，还要警惕有没有肺结核，因为肺结核也是我们常见的临床中常见的一些疾病。同时啊，还有几个疾病需要引起大家注意，我们有些老是咳嗽经久不愈的，其实是一种哮喘。没有老是当做一个支气管炎在处理，其实到医院一检查啊，我们诊断就是一个哮喘，当然还有最严重的，有些甚至肺癌，早期的肺癌也会出现明显，咳嗽老是不好，所以说咳嗽反复咳嗽经久不愈的，超过10天以上的咳嗽，